没问题。你这边要客栈，阮客栈出面话，北站北捷岛西端堡捷右当北捷岛西端西端堡捷右当堡捷右当出名香囊路香囊路北捷岛西端堡捷右当出名香囊路比成比喻比方北捷道石头西端就是女子西端就是堡捷扶着油灯右当油灯出名捷香囊新郎路就是新郎的路就是一样的意思一样新郎路北捷道西端堡捷右当出名捷新郎路要走故乡在哪里？就在我们湖北地。无论要出生到哪里，我们心儿总相记。无形的红线牵挂着，我们永远不分离。啦啦啦啦啦啦，要祝兄弟在何方？家乡亲人在盼望。